全台白天持续艳阳高照，第9号台风尼莎从东南方海面朝着台湾前进，预估28号同一天海陆警齐发，清晨到上午发布海警，下午到晚上发布陆上警报。而且从发展条件来讲，29号登陆就会是中台规模。后天星期六上午前后有机会发展为中度台风。那当然这是我们的预测，但是这个台风在未来的移动过程中还是会逐渐增强的。从路径来看，尼莎台风从东南方海面持续朝台湾方向前进，如果路径不变，登陆点恐怕就是华东，预估会达到14级阵风。东半部地区会断断续续开始下雨，而且越晚的时候下雨的机会稍微高一些。至于到星期六那天，东半部地区的降雨会比较明显。那之后，像中南部地区是位于背风面啊，所以它必须等到台风靠近陆地，要看它是什么样的角度通过的时候，它的天气才会转变。周末6日、29号、30号影响台湾最剧烈，尤其是东半部首当其冲，受到外围环流影响。7月28号星期五晚上，东部开始风雨增强；29号、30号星期六、星期日全台风雨明显，而中南部更要小心。除了30号星期天雨势会持续到31号星期一，但除了周休假期风雨强大，南海还有一个低气压虎视眈眈，台风接力来，民众不得不小心。3立新闻王成伟、刘志军 SNG 台北报道。